이거. 샹산에 다시 왔어요.谢谢。这次怎么这么早来象山？离比赛还有3天呢。因为这个面很好吃，我很喜欢。松兰山漂亮，香山我很喜欢。这里的人很热情，这里的风很舒服，适合放长。以前我们是对手，现在我们是朋友。同时，我也是赛事服务人员，做好地陪呢，也是我现在的工作。我爱香山，比赛没问题。